观众朋友你好，欢迎收看《厝边医生来开讲》，我是佩璇。我们今天要聊的是肝炎、肝硬化、肝癌的肝病三部曲。另外呢，我们还要分享什么是脂肪肝。我们知道说，国内啊，30岁以上的成年人，每六个、哦、就有一个是 B 型肝炎的带源者。那不过呢，肝癌不一定是 B 肝或者是 C 肝的这个病患哦，因为呢，肝癌还有很多的原因会发生。那像吃黄曲毒素也有机会可以造成。台湾每年呐、啊、有8000个人呐、啊、死于肝癌。那肝癌呢，在我们这个国人死因当中哦，是占非常非常大的一个部位。那今天我们邀请到了专家来跟我们做解答。首先呢，我们来欢迎的是徐宏荣徐医师。徐医师你好。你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徐医师是彰化市庆鸿诊所的主治医师，他也是台湾消化系医学会基层的委员会的委员哦。然后我们再来介绍的是徐小如徐营养师，营养师你好。佩璇好，各位观众大家好。营养师呢，他是彰化基督教医院糖尿病门诊专科营养师，也是中港医院呼吸照护病房的营养师。那讲到这个肝炎、肝硬化还有肝癌，我们先来了解什么是肝炎呢？徐医师请跟我们说明一下什么是叫做肝炎。这边我有一个看板哦，可以跟大家介绍一下所谓的肝炎。肝炎主要有一些原因啊、第一个大部分都是病毒所引起的。那其他包括像药物、酒精是、那现在很多是酒精，很多人酗酒造成肝病、那其他还有一些代谢性疾病、那这些会造成我们的肝脏发炎，因为白血球的浸润、那这些我们都叫肝炎、所以肝炎基本上是肝发炎了。对啊，年纪为人很多人都有肝炎，是因为他就是太常给他刺激的意思，这样子吗？因为酒精本身它需要肝脏去代谢、那些酒精的成分、它会对肝脏造成伤害、对、所以才会造成肝脏发炎。说的是肝炎发生的原因，它可能会有这些原因。对，那肝炎如果发生了，就如果自己已经有肝炎，它到底它的症状是怎么样子？会痛吗？有可能它刚开始初期都没有什么症状、没有症状，那我们怎么知道自己有肝炎？所以做一些健康检查是很重要的、甚至我们台湾有很多人都不知道自己本身是 B 肝或者是 C 肝的代源。这个是部分是我们目前整个肝炎的防治很重要的一环、台湾人真的很多人得到这个肝炎，像是 B 型肝炎、C 型肝炎，说六个人里面就有一个，尤其30岁以上。那听说这个还有向下的趋势，是不是也有这样子的情况？是因为我们生活的习惯部分吗？我们台湾是肝病王国了、那代源者台湾 B 肝就大概有300万的民众有 B 型肝炎、是。那 C 肝统计据估计大约也有60-70万的 C 肝的患者、那这一些主要就是说以前在比较早期的年代，可能公共卫生的条件不是那么理想。对、那后来在民国79年之后有施行 B 型肝炎疫苗的施打，对、公费的施打，特别是小朋友出生之后、所以在年轻族群的 B 肝的带源者、那已经有明显的下降了。那所以这个部分也是我们台湾在肝病防治很算是很自豪的部分。那但是30岁以上这些慢性肝炎的患者、这些患者是我们目前防治肝硬化肝癌最重要的族群、那这些族群原则上就是，当然患者本身要知道自己是带源者，对、那这样子他才会听从医师的话来做定期的追踪、那追踪最主要就是说，因为肝炎它会造成发炎之后、它可能就是变成肝脏发炎的三部曲，所以对肝病发生所谓的三部曲，它的发生的顺序就是照这样子，就是因为肝脏发炎之后、那超过它自己愈合的能力、修复的能力，是它就会有一些纤维组织的取代、那就造成肝脏的纤维化、那肝纤维化之后严重之后，它就会变到肝硬化这个程度。那肝硬化之后，统计大概每年可能有3-5%的人会产生肝癌，就
就是肝硬化的人，他可能有机会就是会得到肝癌这样子。对、嗯，当然不一定说一定要肝硬化之后才会长肝癌，嗯、很多 B 肝的患者在没有肝硬化之前就产生肝癌、嗯，所以为什么我们这些慢性肝炎的患者都希望他能够每半年做一次定期的追踪检查，就是说。嗯这些万一发生了肝癌，我们就希望它在很小的时候，我们就能够发现它。嗯，哦，这些早期肝癌，这样治疗效果才会好。嗯哼，哦，而且因为早期肝癌没有症状，没有症状，那我根本没有症状，就是只能靠检查去把它发现这样子。对，对嗯、所以我们如果说觉得身体觉得没有什么异状，我们也是要。定期的去做健康检查，只要是慢性肝炎的患者，就算他没有任何症状，他还是要定期的追踪检查、嗯。可是自己是不是带原者，其实或者是说自己是不是曾经罹患过 B 型肝炎，其实现在很容易就检测出来，对吗？对，现在只要你到一般的诊所或医院，嗯，做一些检查、嗯，都可以知道说自己本身有没有 B 肝或者是 C 肝、嗯。那我们刚刚讲到肝炎是这样子，然后再来肝硬化的话是什么样的症状？如果肝炎没有症状的话，肝硬化我们自己会不会产生有什么样子的疲劳感或者怎么样，觉得自己知道自己有硬化的情况了？肝硬化初期很多人也是没有症状、那他可能会有其他的一些症状，包括倦怠、食欲不振、或是腹胀、甚至有时候可能有些会有轻微的发烧、那当然如果严重的他可能会有其他的一些并发症跑出来，包括腹水啊、肝脑病变啊、甚至一些静脉瘤的出血等等，这些都可能发生、所以我们就是要在早期、他在肝发炎的时候就把它给治疗、治疗成效如果比较好的话，他就可以不会避免到肝硬化的情况。那第三部曲是因为肝硬化引起了肝癌的产生，大部分的肝癌是因为肝硬化之后产生肝癌、但是极少数也是会有一些在没有肝硬化的时候就产生肝癌、所以为什么需要定期追踪就是这个原因、那我们刚刚也有提到一个数字，说每年、台湾有8000个人会死于肝癌。对，那这么高的一个数字啊，这等于是说平均差不多每40分钟就有一个人这样子往生了、因为肝癌往生。对，那这么大的这样的数字，我们到底有什么样的机会可以去保养我们的肝脏，让我们的肝脏就是免于这样子的威胁？因为我们国人的十大死因里面，恶性肿瘤都是排第一位。对，那肝癌统计几乎都是在排在第二位，按照往年的统计出至少就是在癌症的部分死亡、那甚至在男孩子的部分，肝癌有时候都会排名在第一位、因为就是我们的主要是肝病王国的关系。是，那在这几年我们肠胃科的努力之下、慢性肝病肝硬化这个死因原来在占十大死因里面，原来都排在5、6左右。是。那最近104年已经降到排名第10位。那就是说，那这几年的治疗有明显的效果出来，让我们的国人的十大死因在慢性肝病肝硬化这一块已经有明显下降，已经降到第10位了。那肝癌的部分还是蛮高的。所以这个部分就是。应该要透过定期的追踪检查，然后治疗，特别是有 B 肝、C 肝的患者，一定要积极去做治疗。那这样子避免进展到肝硬化，那这样子以后产生肝癌的风险就会明显下降。是，如果说我们已经知道了自己已经有肝炎或者是有肝硬化的话，其实在饮食的部分我们是不是也有一些需要注意的部分？那我们是不是请徐营养师来跟我们说明一下？好，其实就是民以食为天嘛，其实我们就是都跟吃脱离不了关系。那特别是有疾病的人，他可能也会特别注意他吃进来的东西、是不是对身体有帮助嘛。对，那尤其是像肝病的患者，他饮食到底要怎么吃？其实原则上如果他是只是大原则而已、那他饮食上就没有太大的一个限制。那他最主要就是要注意一些大原则，比如说第一个，他尽量不要吃那个腌制物跟发酵的食物。为什么？腌制物我可以理解，好像酱咸那块的物件啊，发酵类像那个
优酪乳那是不是算发酵类的东西？不是不是，什么叫做发酵类的东西？就比如说像是一些豆瓣酱。哦，有一些比如说不知道它在制作的过程当中它是怎么制作的，比如说一些路边摊的豆瓣酱，好，它可能你这样讲我想到的臭豆腐算不算发酵类？对，它算是发酵的东西，它算是发酵又在油炸，哦，那它可能产生了很多的问题。是，对，那所以这像是比如说我们去吃火锅也会用到那个蘸酱豆瓣酱，人家可能它可能火锅店它可能是买可能成本考量，他可能是买大桶的豆瓣酱，然后再加上一些其他的东西，我们可能不知道。那有些可能有些蘸酱，它可能是豆瓣酱，还要混那个豆腐乳。对，有没有吃过这样？有。对，那可能豆腐乳也是一个属于发酵也是一个问题。对，那所以其实这些东西都会产生一些。对我们身体会产生一些负担。嗯哼，对，这个跟我们之前说的那个黄曲毒素会有关系吗？它这个会有黄曲吗？原则上来讲，这些产生的是霉菌毒素，但它不见得是黄曲毒素。嗯，黄曲毒素最主要是在花生粉啊，花生酱这种花生的制品最容易产生。那其次当然还有一些，比如说一些大部分都是一些谷物，比如说一些米啊，然后玉米啊，甚至像燕麦片。天啊，那我们这样讲起来没有东西可以吃的耶。燕麦片也算是因为有机会，倒不是说这些东西不能吃，就是说它保存有没有适当，对，是不是放得过久？你说放过久发霉。那就有可能产生这个。是，如果你是很新鲜的，这是没有什么问题，就不会有问题。所以黄曲毒素的部分是一个，就是不要吃过期的食品，不要吃已经腐坏的东西。这样对，保存条件如果是适当的话，不要让它产生黄曲毒素。其实这些东西是很健康的。是，对。那因为黄曲毒素本身它是一个那个具有累积性的，可能，我们自己排不掉这样子。对，而且它是那个致肝癌一个非常重、非常非常。证据非常充分的一个致癌物，所以其实这个东西其实我们要特别去注意它。其实不止人类，我上次看到一些就是报道里面在讲到狗食的部分，有一些过期的这个谷物放到狗食里面，结果让狗食里面含有很高的黄曲毒素，结果害死了非常多的狗，就在那个狗动物食品上面，好，他们其实也是狗也是对于这个东西也是有很大很大的危害性，对对对，这个东西对狗来讲有很大的伤害。对，因为黄曲毒素在我们烹煮的过程，100度C 是没办法破坏它的，是它要250度C 以上你才有可能破坏它。所以一般我们在烹煮这个黄曲毒素，我们都还是吃进去，食物里面有这个的话，就是对我们身体很大的一个危害。对，那吃进去之后就放在肝里面，对，在那边帮它排又排不掉，这样子，哎呀，好可怜，就累积在那里。那您说的两个条件，一个是就是这发酵的物品，再是黄曲毒素，黄曲毒素减少食用容易产生黄曲毒素的食物。那第三个就是避免吃发霉的食物。发霉的食物大家应该比较不会去吃，大家想说就是可能发霉了怎么会去吃，对不对？对，那其实就是很多食物发霉了你是没有感觉的，没看见。对，比如说呢，就是有些人他可能是习惯吃隔餐菜，有些人他可能中午煮一煮，那他可能就放在餐桌上，那他可能想说下一餐再吃，那可是像这种食物就是累积4个小时，那如果是在天气可能比如说天气比较潮湿，常常下雨，对，像现在越来越热了，对，常下雨的时候，其实相对湿度高一点的时候，其实食物很容易发霉，但是我们看不见。对，你可能看它外面感觉也好好的，那吃起来感觉也没什么，对，那但是其实内部都发霉了。甚至有些人比较节省，水果它可能某一个部分坏掉了，他就只有切那部分。对，那其实你把它放在显微镜底下看，它就算你肉眼看不到的地方，其实很多都已经是腐败，霉菌根都生进去，霉菌都已经去了。所以我们千万不要吃这个腐坏的东西，即使再舍不得，记得水果那几粒100块哈，啊，暖起来要暖，啊，这饼切掉，莫会本唔通吃啊，真正哎，对，对身体真的没有好处，反而你到时候要花看医生的钱，可能都比那个100块还多很多。是的，没错。所以食物的部分，我们要注意这三个最重要的部位。那再来就是说，要尽量减少吃一些加工的食物，
哦，比如说像现在我们都说要吃新鲜的食物，因为大部分的食物只要经过加工之后都会加一些食品添加物，可能有一些香料、色素、防腐剂，那这些东西其实都会增加我们肝脏的负担。嗯哼嗯，对，所以我们像这个肝病的患者，他在饮食上有没有什么样的迷思啊？有没有什么样子的，他们以为是应该要怎么吃，或者是怎样？有没有曾经有过什么样的迷思？很多人是担心说，啊，我的家人有慢性肝炎，是，那我吃东西是不是跟他要特别隔离？隔离这样子。其实逆肝本身呢是透过血液跟体液传染，它不会因为吃东西这样子啊，口水这样传染。口水不算。不是。嗯。所以就是说啊。有时候患者都会说啊，我的某一个家人有慢性肝炎，那我吃东西是不是要特别分开或怎么样？对，其实这个部分是不用特别去在意。那我们在推行公筷母匙的概念，主要是要防治一些经由口分传染的一些肝炎，像说 A 型肝炎或 E 型肝炎，那这一种是透过我们口分传染的，那这一种公筷母匙的概念是很正确的。那 B 肝、C 肝跟 D 型肝炎这种肝炎都是属于血液性体液的。它不会因为吃东西这样子互相传染。我们说肝是在体内是解毒的嘛，那像如果说我们身体已经这个肝已经硬化了，它有其他的并发症比较常发生的吗？如果说今天患者已经到肝硬化的程度，那可能初期其实他不一定有什么症状了，所以这个部分就是说他一定要经过说检查，那目前我们比较常用大概就是做超音波的筛检，那当然有一些抽血的数据可以做辅助说做这个诊断，那如果到他比较严重之后，他可能产生很多的一些并发症，那我们比较常见的第一个大概就是像说静脉瘤出血，那静脉瘤出血可能是来自于胃或食道，那会造成这个原因主要是因为肝硬化之后我们门脉压会上升，所以在门脉压上升之后，它血液要流经肝脏的阻力就增加，所以它就往其他方向去流窜，所以会造成我们的胃跟食道的静脉就曲张起来了，那压力大之后，那有可能就是因为这样子就破了，那这种破血管破掉了这样子，对，这些静脉瘤破裂，那患者很可能就是大量吐血，大量吐血或者是解黑便，那这种他的死亡率非常的高，因为他很多出血量都非常非常的大，所以有时候他一发生很快就休克了，所以肝硬化的患者比较常见的并发症，这是其中很重要的一项。那第二个就是所谓的肝脑病变。那肝脑病变就是因为肝是一个解毒的器官，那我们身体很多废物，肝脏本身它会将它在解毒之后，制成其他的一些物质排掉。那肝硬化之后，它解毒功能就不良。那主要是我们所谓的阿摩尼亚上升，那它可以造成的原因有很多了，包括感染或是消化道出血，等等，这些都可能造成肝脑病变。那肝脑病变之后，我们血液中的阿摩尼亚就上升，那这时候当然有很多需要注意的事项，这个等一下营养师会再补充他的饮食的注意。那我们在治疗方面大概就是一定要让他排便，将他的肠胃道尽可能让他能够排便顺畅的话，身体里面的阿摩尼亚才会下降，他才会清醒过来。那第三个就是腹水。那腹水最主要原因就是因为他血中的白蛋白偏低，再加上门脉压高压之后，那我们的组织液就跑到腹腔里面去了，那可能他肚子就会大大的，对，甚至有的肚皮会亮亮的，那这种第一个会造成他可能就是胃口不好，比较吃不下，那我们也要担心就是腹水感染，就所谓的腹膜炎，那腹膜炎之后也会造成很多其他的一些并发症啊，就是刚刚所说的像肝脑病变，那也有可能造成败血症，然后造成患者的死亡等等，这是比较常见比较重大的可能造成的并发症。对，所以
肝炎一定要先治疗，不要等到肝硬化，有一大堆并发症，还有可能得到肝癌这样子。对对。那可是刚刚我们看的这个图啊，到底怎么样子才算是健康的肝？那其实我们现在很多人都是脂肪肝。哎，对。哎，其实脂肪肝它也有可能造成肝脏发炎。嗯。那是不是我们的肝脏都会完全正常？那其实就是你可以找专科医师、肠胃科专科医师啊，为你做一个评估。那当然抽血很重要，嗯，确定你肝脏是不是有发炎，你肝指数有没有异常，嗯，那有没有 B 型肝炎、C 型肝炎，嗯，那也可以透过超音波的检查。哎，超音波，超音波怎么可能看得清楚它是什么样子的？看得到？超音波其实在诊断脂肪肝准确度，准确度高达到90%几。因为它的颜色会不同或者是怎样嘛，因为对一般超音波都不一样。哦，是这样子。对，脂肪肝我们待会还会再谈这个部分。那在这里我们在就是讲到这个并发症之后，我们是不是也来跟那个营养师请教一下，如果肝病的病人的话，他已经是病人的话，他有没有什么特别需要注意的饮食？好，刚刚就是说徐医师有讲到，就是说当然肝病的患者他可能他如果严重程度到一定的程度的时候，他可能会有几个状况，比如说他是急性发炎。我们先说一下，假设他是急性发炎的状况，急性发炎的肝病患者，他通常食欲会比较不好。对，那通常我们就是会给他比较高蛋白、高热量，然后一些适量的脂肪给他。嗯，那也会给他一些比较浓缩性的配方。嗯哼嗯，那目的，比如说浓缩性的东西，比如说像是这时候就会给他蛋糕，然后这个冰淇淋。可以吃这些，哦，蛋糕、冰淇淋、布丁，这种就是属于比较浓缩性的配方。嗯，这种提高它的目的就是希望让它短时间可以补进一些热量进去，因为这个时候它通常食欲会比较差。是，对。那再来就是说也会运用一些就是这个比较重口味的一些香辛料来提高它的食欲。嗯哼，嘿，然后再来就是说要提供一些。如果说他吃得下的话，要给他一些比较好的蛋白质。什么样子叫做好的蛋白质？好的蛋白质，比如说像是，嗯，肉，哎，鸡肉，然后鱼肉，鸡蛋，这种东西都是属于生理价比较高的蛋白质。嗯，那这些生理价的蛋白质不要再过度的去烹调它，因为过度烹调它，可能烫一下这样子。对对对对对，烫一下，水煮肉、水煮蛋，嗯哼，等等的这样的烹煮方式，其实会比较让它的蛋白质不要变性。所以如果有肝炎的患者，其实他吃的东西就要比较清淡一点，但是又不能少掉这个蛋白质的营养。是是是，蛋白质。嗯，那如果针对就是像刚刚徐医师讲，如果有一些肝脑病变、肝昏迷的患者，这个时候那根本就不能吃了啊。这个时候我们就要限制他蛋白质的限制蛋白质的量。这个时候反而不能有蛋白质。对，差在哪里？为什么呢？因为其实蛋白质也是需要肝脏下去做分解啊。对，嗯，那适度的肝脏适度的去帮它分解掉。嗯，好，那所以其实你如果说肝脏已经肝脑病变、肝昏迷的状况，其实就要把蛋白质量稍微限制一下。哦，那同时也要，因为它 ammonia 比较高，也要限制它这个产氨量比较高的食物。嗯，比如说像是一些香肠、火腿、腊肉、乳酪这种东西，那其实这些东西大部分病人是不会吃到，不过我们还是要提醒他，就是这些东西它其实产氨量会比较高。嗯哼哼，对。然后适度的呢，可能它的动物性蛋白可以减少一点，就是用植物性蛋白去取代它的一些蛋白质的量。植物性蛋白是像刚刚说的，就是比如说像是黄豆类的东西，喝豆浆也算吗？还喝豆浆可以，吃豆腐啊这种的。对对对对 对, 对、嗯，然后还有就是像毛豆也可以啊，毛豆也算是，毛豆也算植物性的肉类这样子。嗯，哼哼哼，对，这些东西它的支链氨基酸比较高，嗯哼，嗨，所以其实会对于它。哎，就是这个肝昏迷的状况会有帮助。是是，对。是，那再来就是说刚刚还有讲到，就是像腹水的状况，如果有肝腹水的状况，可能就要限制它盐分的量。嗯，还要采取低盐饮食。哦，可是到了有腹水的时候，可能也是像吃不下什么东西了，它应该食欲应该很差，食欲会下降。食欲下降，对。那这样子你又给它一些这样子不怎么好吃的食物，它是不是
也会更没有食欲。对，那可是如果说像遇到这种情况的话，吃不下什么东西的话，医生会怎么处理啊？原则上它因为盐分要限制嘛，所以这个部分我们其实都会请营养师去做一些配方。嗯，哦，那可能透过一些其他的一些香料啦等等的，对，来增加那些食物的美味，嗯，可以提高他的食欲。对，所以刚刚徐营养师有讲到说用香辛料，对，天然的香辛料，比如葱姜蒜啊、九层塔、芹菜啦，嗯，等等这些东西来促进它的美味，增加它的食欲。是是是，所以现在讲哦，治疗其实哦，用食物也是一种疗法啦，就是让它就是身体的那个状况可以更好这样子。就是因为它已经有一些并发症，所以这些食物的辅助也是很重要。是是，那其实我们既然讲到说肝炎，然后会肝硬化，那到底在肝炎产生的时候，自己身体有肝炎的时候，你们这边通常会怎么样子检测治疗他们？这边我想跟大家提一下，就是说，嗯，你怎么知道自己肝是不是有发炎，嗯，那我们目前比较常去判断肝有没有发炎，就是验所谓的 GOT-GPT，嗯，那 GOT-GPT 如果有高，代表就是肝脏是有发炎。但是有一些患者，特别是已经到肝硬化的患者，他 GOT-GPT 不一定会高起来。因为所谓的 GOT-GPT 高是指是因为肝受到发炎破坏之后，嗯，所以会造成它这些GOT-GPT 释放到我们血液中，对，所以它就高起来。对，但是如果肝硬化之后，它的细胞已经很少了，哦，所以它破坏释放的量少，所以有时候它的 GOT-GPT 是正常的啊，哦，好，哦，所以有时候你说啊，我的 GOT-GPT 就正常，嗯，不代表我肝没有问题。是，好，哦，那我们最主要就是说有一些抽血的一些指标，哦，嗯，包括表面抗原。所谓的表面抗原就是代表说是不是一个带原者，嗯，哦，如果说它是呈阳性，它就是所谓的带原者，哦，嗯，那表面抗体，哦，表面抗体就是说本身对 B 型肝炎是不是有抵抗力，嗯哼，哦，那我们目前施打疫苗，嗯，就是为了要让患者产生 B 型肝炎，就让我们一般的小朋友，打了这个之后就可以有这个抗体，有这个抗体，嗯。那我们现在在治疗 B 肝的患者的时候，都会验一个叫做 HBV DNA， 就是所谓的病毒量，哦 ，B 型肝炎的病毒量，嗯，它是可以知道说你血液中的病毒量的高低，嗯，那这是牵涉到治疗的需要与否，嗯，如果说你在血液中，就算你是带原者，但是你病毒是验不到的，呵呵呵，哦，就是非常非常低，验不到。是。那这一种情况下，只要你的 GOT-GPT 是正常，这时候其实是不需要做任何治疗，哦，但是定期追踪还是很需要的。就算说你病毒量是验不到，但是我们有时候会在说，有的患者这时候验不到，不代表他以后就会验不到，嗯哼，因为B 肝的病毒，它是属于一种双股螺旋的 DNA 病毒，嗯哼，它会跟我们肝脏的肝细胞结合，所以有时候它还是会从我们的肝脏再制造新的病毒释放到血液中来，哦，所以这时候你验不到，不代表说你的肝就是绝对的健康。那徐医师，我们如果不知道自己是不是就是有得肝炎，我们还可以来得及打疫苗吗？或者是说已经得了，自己知道自己有肝炎，我们打疫苗还有用吗？如果说表面抗体是阴性，嗯，然后表面抗原也是阴性，如果我们年纪比较大，我们一般都会建议患者要验一个所谓的核心抗体。那核心抗体如果是阳性，代表可能你以前曾经接触过病毒，嗯，那这时候打疫苗就不一定有效，哦，啊，如果这个核心抗体验出来也是阴性的，嗯哼，那你这样子打疫苗成功率就很高，那通常都可以高达到90%以上，嗯哼嗯哼，那所以就是说如果没有接触过 B 型肝炎病毒人，一般我们都还是会建议患者还是应该要打疫苗比较好，嗯哼嗯哼，至少你可以预防 B 型肝炎的感染，嗯哼，那C肝的部分目前是没有疫苗可以做预防，哦，对，所以那像我们一般的那个肝硬化啦，或者是说肝那个纤维化啦之后，那有没有可能会好转起来，会不会自己再痊愈出来，或者是说因为治疗会再
整个改善，纤维化还有机会吗？如果是B型肝炎引起的肝纤维化，甚至到肝硬化，那目前经过抗病毒药物的治疗之后，那有文献证实是可以逆转的。哦，它是可逆的，所以会 变回来好的肝，好的心肝这样子。对，在以前我当学生的时代，那时候都认为肝硬化是不可逆的。但是现在很多一些证据证实，就是说肝硬化还是可逆的。经过了一个积极的治疗之后，你把肝脏发炎的情况改善了，那病毒的那个指数给压制下来之后，经过长时间的治疗，要长时间的治疗，那他的肝硬化的情况是确实是可以改善，他可能原来是比较严重的肝硬化，他会变得比较轻微。那肝纤维化比较严重的，它也会变得比较轻的纤维化。所以目前就是说，肝炎的治疗在防治这个肝硬化这个部分，其实它有很大的好处。那所以是不是有什么样子的治疗方式？您说长期的治疗，这个方式是不是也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那目前 B 型肝炎的治疗主要分两大类，第一个是用打针的，就是所谓的干扰素，那干扰素它的好处就是说，它治疗的时间比较确定，比较短，那第二个就是这个药治疗之后，它没有所谓的抗药性的问题，那但是它有比较不好，就是说它是打针嘛，对，所以相对就是比较不是那么方便。那要常常打就对了，每多久要打一次？目前我们用长效的干扰素是一个礼拜打一次。那但是它有一些副作用。副作用就是主要有一些类似感冒的症状，可能会全身酸痛，或者是有点发烧。那当然它其他的一些副作用也有可能，少数有一些甲状腺的问题。这些的副作用会让某一些患者会比较裹足不前。那第二个就是用口服的药物。那现在新一代的抗病毒药物效果非常的好。第一个它就是说效果很强。第二个它抗药性也很低。所以在治疗目前建议都是至少要3年。至少3年。然后打针也是一打打3年这样子。打针目前大部分都是治疗半年或1年。然后再搭配吃药。倒不一定要搭配吃药，你治疗之后要去评估说，它治疗的成效如何，以及它的肝脏的发炎的情况有没有改善。那口服的抗病毒药的部分，就是原则上至少是3年。那其实国外，甚至欧洲他们是建议就是长时间使用，再继续吃这样子，就是持续吃。那其实我个人认为，其实患者应该是长时间吃是比较好。那会有这个考虑，其实有时候是因为健保财务的考量等等。因为按照目前所统计的结果，就是你治疗了3年停药之后，其实复发的比率蛮高的，可以高达到40%到50%。是，那就是刚才我所提的，就是说 B 型肝炎本身它是属于 DNA 病毒，对，它跟肝脏细胞结合之后，你停药之后，它又从肝脏制造新的病毒出来。所以为什么说它需要长时间的治疗？那按照文献是说，你长时间治疗，那确实是可以降低肝癌的风险，甚至可以降低80%到90%。那像很高了。对，所以为什么现在健保局它健保署它是推行 B 肝、C 肝的治疗，甚至有一些甚至费用很高，像现在新一代的口服的 C 肝的药物，它一个疗程目前都是接近30万。那30万还是因为健保跟他做沟通之后价格降下来。那健保愿意花这么多的钱来治疗这些患者，就是为了减少以后肝硬化他可能产生的并发症。因为你产生这些并发症之后，他需要住院，是耗费很多健保资源。所以他把钱花在前端，前面的这个预防，还有那个让他改善，而且他可以减少以后肝癌的发生。那
他把钱花前面，他可以减少后面很大的支出。是，所以这个部分是比较一个正确的做法，就是应该是这个样子。嗯，算是比较前面先进的一个方式，就是对对。那这是治疗肝炎的部分。对。那肝癌呢？我们怎么样子远离肝癌啊？我们其实谈癌色变，我想大家都是这样子，不管是 对，可能身边都多多少少真的有听过说，哎，可能哎有身边有什么人他。曾经就是跟癌在那边做抵抗啊，那我们能够让自己早一点远离肝癌，是不是好一些？有没有什么样的方法呢？远离肝癌最重要的，最重要就是定期的追踪，嗯，哦，积极的治疗，嗯，哦，就如果有肝炎的时候，肝硬化的时候，就是要积极，嗯，积极去治疗，是，哦，那肝炎发生的时候，那我们。有些人会说啊，我没有任何症状，嗯，我就没有去做定期追踪，嗯哼，那这是不对的，因为肝癌，它治疗成效要好，就是它要小颗，嗯，早期的肝癌，嗯，它治疗效果才会好，嗯，才会好。如果说你今天发现的时候肝癌已经很大颗了，嗯，那这治疗效果都很不好，嗯哼，哦，所以我们就是要定期追踪，发现早期的。嗯，那这样子去治疗效果才会好，嗯，那有 B 肝或 C 肝的就是要积极去治疗，嗯，哦，刚刚我有提到就是说你积极治疗之后那肝癌的发生率是可以明显下降的，嗯，那这些就是可以让我们远离肝癌，嗯，那当然有一些高风险的族群，哦，像说什么样子叫做高风险族群？高风险族群就是说第一个家族史，哦，你家族有肝癌的病史，那第二个，你是病毒性肝炎的患者，病毒性肝炎患者就是像说你有本身有 B 肝、嗯、C 肝、嗯、哦，这都是病毒性肝炎、嗯、哦。那第三个，你是酒精性肝硬化哦，酒精性肝病的患者，嗯，哦，那甚至有一些代谢性疾病、遗传性疾病，它所造成的慢性肝炎，这一种它也是一样要定期追踪。这样讲起来，只要是肝炎都有机会了呀。对呀、啊。所以尽量就是积极治疗就对了、而且追踪、哦、很重要的一点是说啊，我今天只是抽血、哦、像有一些患者他就是说他去检验所抽血、嗯、抽一抽、哦、肝指数没有问题，他有蛋白正常、嗯、那就认为肝脏没有问题，这是不对的观念、嗯哼哦、因为、肝癌的筛检、哦、我们除了抽血以外、嗯、超音波的检查是非常的重要的，呵呵，其实很多小型肝癌它的胎儿蛋白都是正常的，嗯、哦，那这时候就要透过超音波去发现早期的肝癌，嗯、那这两个去辅助才是发现早期肝癌、哦、比较好的一个筛检方式。肝、嗯、癌的治疗方式呢？肝癌通常我们听到有一些好像会进手术室啊什么的，是不是什么样的情况之下，您说的初期的部分可以治疗的部分，有没有比较简单的方法，就是不用动到那个？肝癌如果说它比较早期、嗯哦、就是原则上如果可以开刀，其实开刀是最好的治疗方式、嗯、那目前也有所谓的电烧、哦、那是用这种、类似超音波导引，将我们一个电烧针插到肿瘤的位置、嗯、然后烧灼，有点类似微波炉的方式、嗯、将那个肿瘤给烧灼掉、嗯、那这个跟统计跟手术的、接近存活率差不多、uh-huh. 哦、那如果说已经到了、比较末期，它可能就是其他的治疗方法，像说用、栓塞的方式啊、嗯、等等、嗯哦、那现在当然也有口服的一个标靶疗法、嗯哦、或者是放射治疗等等，那其实最重要的就是说你要早期发现、嗯、因为只有早期发现早期肝癌它治疗效果才会好、嗯、哼，如果你等到用其他的一些治疗方式，其实效果都并不好。听说肝有自己修护的功能，刚刚您讲的那个纤维化啦、肝硬化啦，这都有可逆的嘛，就是可以变成比较好一点的状况。那如果说割掉一块了，它是不是会再长回来啊？如果这样子剩下一点点、不然的话怎么办呢？一般是不会啦，就是说我们肝细胞可能会肥大、嗯、肥大、哦、肥大、嗯哼啊、肥大之后它的体积就增加了，嗯、倒不是说你割掉了一块之后它又长一块出来、哦、不是，只是它会，我们人类没有这么强的那个再生能力，嗯，对，嗯，可是如果说、有动过了之后它会变得比较
可能肝细胞会变比较肥大，肥大，所以原来的肝脏可能你像说有些捐肝的患者，嗯，他原来捐完肝之后血比较小，嗯，但是他一段时间之后可能肝细胞肥大之后，他的体积就会上升，就会跟原来差不多这样子，整个体积会跟原来差不多，大概不会回到原来体积那么大。那功能呢？功能会不会恢复？你是说 我的意思是说割掉之后啊，然后他自己原来的那个排毒的功能啊，或者是做我们身体里面的一些其实在过滤的功能，割掉之前其实医师都有做经过仔细的评估，对他剩余的肝脏够不够我们人体所使用，是、哦、这些都做过评估、嗯、所以他切掉的部分剩下的一定是足够他身体所使用，嗯哼嗯哼、哦、如果说今天要切某一部分的肝脏掉的话、嗯嗯、它剩下的肝不够身体使用，是那医师绝对不会这么做，因为你切掉不够它身体使用，很可能它就肝脏衰竭，就人类就死亡了。嗯哼嗯哼，对。那对于肝癌的患者，您有没有什么要跟我们叮咛跟嘱咐的呢？其实这些肝病的患者、哦嗯、大概我就是刚才所强调的，就是定期追踪的。嗯、那还有就是筛检、嗯、那台湾因为很多人本身是 B 肝 C 肝的代源，对，他都不知道自己是代源者、嗯、哼，那这时候是我们防治上的一个所缺失的地方，对，漏洞、哦、漏洞、嗯哼哦、所以就是做一个健康检查很重要，是，那定期的追踪，那再来就是积极的治疗、嗯、那这样就可以远离肝癌，如果有肝癌的当然就是要配合医师做治疗，对对 对, 对，一定要积极去治疗，对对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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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不要忘记，只要已经有碰到肝癌这个肝炎的这种状况的话，积极的治疗真的很重要，因为这样才能够避免后面发生更恶化的一个情况。可是肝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课题叫做脂肪肝，听说啊，哎，这个真的是令人家觉得非常遗憾的一个数字，就是说听说两个上班族里面就有一个有脂肪肝，那看来佩璇也是少不了，请问脂肪肝是什么？脂肪肝主要就是因为身体过多的脂肪囤积在肝脏里面、嗯、那其实肝脏是我们身体很大的一个器官，是，那你特别是像说有一些肥胖的、哦嗯、那它脂肪就很可能堆积在肝脏里面、嗯哦、那这些只要是脂肪肝之后、嗯、那就有可能造成肝脏的发炎、嗯哦、对，所以脂肪留在肝脏里面吗？是这样子的一个情况，对啊，俗称所谓的肝包油，肝包油，对、哦、所以有办法把那个油去掉吗？原则上、哦你要把这个油去掉，当然就是要先知道它成因嘛，嗯嗯嗯，它的原因是原因吃太油嘛，你说吃太好，很多都是因为现在大家经济富裕嘛，对对，所以大家很多都是营养过剩，嗯、哦啊、另外就是有一些酗酒的问题，喝酒跟脂肪肝真的也有关系，是的，是是、哦、那其他的还有一些造成脂肪肝的情况，像说糖尿病的患者，对、哦、如果说你糖尿病控制不佳，嗯，那按照统计可能大概有 50% 的糖尿病患者有脂肪肝的问题。对，我们讲到说脂肪肝感觉上是胖子才有，可是我也有听过瘦的人他说他自己有脂肪肝，对，是因为他跟糖尿病有关系，有时候是因糖尿病的原因以外，其他还有些高血脂症，高血脂特别是三酸甘油脂、胆固醇啊，三酸甘油脂高，三酸甘油脂影响比较大、嗯哦、三酸甘油脂高的也比较容易有脂肪肝、嗯哼嗯哼哦、那其他有的瘦子也有可能喝酒啊，哦啊，还有一些代谢性疾病的问题、嗯嗯、甚至有一些动过小肠手术、绕道手术的、嗯、那这种有可能造成脂肪肝、嗯哼嗯、哼，对，所以脂肪肝其实造成的原因也很多了，是是是，那我们医学上主要把它分为两大类、嗯、一个是酒精性的，酒精性就喝酒的吗？喝酒的、嗯、啊，另一类就是非酒精性的脂肪肝、嗯哦、那就是说啊，我今天有脂肪肝那要不要紧，其实说不要紧也不是说不要紧、嗯哦、就是说特别是酒精性脂肪肝、哦嗯、它以后真的肝硬化的风险其实蛮高的、嗯、那非酒精性脂肪肝那造成肝硬化其实比例不高，哦，是这样子、嗯、所以一般如果说你只是得到脂肪肝，你只要去看护好，你不是酒精性的反而不用那么担心，这样的意思吗？但是几率不高不代表没有、哦、所以就是说要评估说你肝脏本身是不是有在发炎的状态、嗯嗯、那如果有在发炎的状态，那一般
像体重过重的，我们会建议他可能减个体重个5%左右吧。那这样子他的肝脏的脂肪的量就会减少，是，那肝发炎就会比较少。哦，对，所以这样子又要请那个营养师来给我们解答了。那到底我们如果说知道自己已经有了脂肪肝，我们饮食有没有什么特别应该要注意的？对，因为其实就是说我们说脂肪肝就是肝包油嘛，对不 对？那刚刚徐师有讲到，其实饮食当中除了吃太油之外，另外其实我们发现其实饮食当中是吃了太多的甜食，我们所谓糖，好，不管是米字旁的糖还是有字旁的糖，这些食物其实它都会造成我们身体的三酸甘油脂比较高。那我们吃到这些甜食，比如说我们很常吃到的一些面包，面包，面包，面包常常吃啊，特别是一些包馅的红豆面包，像我们常真的常常吃草莓面包，对，然后一些蛋糕类的，不管是什么样的蛋糕，然后还有一些糕饼类的东西。天哪，那人心变黑白啊！对，这些糕饼类的东西，这些甜食其实都会让我们身体的三酸甘油脂上升，甚至是我们喝的一些摇摇杯里面加的果糖，这些其实饮料很多人都说啊，我半糖就好，连半糖都不要有吗？对，特别是可能就是比如说像是超市卖的这些，它里面的成分是写高果糖糖浆，那个其实也都很容易让我们身体的三酸甘油脂上升。我以为果糖是算不错的糖哎，结果它其实不是，对，它其实现在都是用玉米。现在都是用玉米下去提炼的，对，所以其实这些东西都会让三酸甘油脂上升。还有人很喜欢吃水果，水果水果不行吗？无限量的吃水果，其实也会让我们三酸甘油脂上升，因为它里面含有糖，它的果糖很高。天哪，我们台湾是这个水果王国，哎，哪一种水果不甜啊？真的都甜哎，你看随便什么莲雾马丁啊，西瓜马丁啊，甚至我们有时候吃到凤梨也是甜的不得了。对，品种又很多。对，所以现在要买水果要买，哎，有没有那个不甜的水果这样子吗？对，其实我们就建议就是说，如果吃水果还是要限量啦。我们都会建议就是说，可能一天2份的水果其实就没有关系。那再来就是说，除了就是太多甜食之外，另外就是可能也吃得太油，可能都会习惯用一些比较西式的烹调方式，油煎油炸，喜不喜欢吃焗烤？焗烤好好吃，对，这些东西它其实也很容易。焗烤它不是没有油很多，对，但是它只焗烤本身那个披萨丝本身它就是油脂，油脂。对，所以这个，所以佩璇吃的东西全部都是高三酸甘油脂的食物，这些东西都会让我们身体很容易会累积很多的脂肪。我这边要挂一个牌子，请勿喂食，这些东西都不能吃。对，这些东西很美味，可是就是这些东西其实都是过多的高热量、高脂肪的来源。是。那再来就是说，说不能吃，还是说我们？像你刚刚讲的果水果可以2份嘛，哈，然后那些面包什么都不可以碰嘛，原则上这也是还是很少。原则上包馅的这种甜面包，原则上次数要减少，那次数要减少，可能一个礼拜2次，一个礼拜一次、大概是这样的次数这样子。所以喝咖啡不要说要配什么有的没有的哈，那个下午茶自动减掉饼干跟这个水果，还有那个蛋糕，对对。好，那再来就是说，当然就是动物性的蛋白质要相对不要吃太多，要适量。刚刚我们讲动物性，包括鱼肉、鸡肉，对，牛、猪、鸭，这些都是动物性的嘛，对不对？那这些动物性蛋白质其实相对它的饱和脂肪也比较高，饱和脂肪，饱和脂肪也比较高，所以其实我们就会建议说，我们可能动物性的一半，植物性的也一半。那这样子其实，比如说我们一天假设营养师建议我们吃6份的蛋白质，我们可能就3份的。动物性3份的植物性，是，对，不要偏太多的动物性，才不会让自己身体负担太大。过多的脂肪，过多的饱和脂肪，因为过多脂肪其实也会增加我们说心血管疾病的风险提高，再说肝脏的负担也会比较大。对，那再来就是说，大家喜不喜欢吃到饱？吃到饱现在不敢吃了，因为我觉得小孩子比较有这样子的。这个需求，对，年纪到一个程度之后，去吃到饱都会觉得说，哎，这个东西好像
不吃很浪费，但是吃了又觉得很懊悔，好像要付出身体的代价蛮大的。对对对对对 对, 对，所以尽量不碰这个，除非说什么特别特别的节日，偶尔为之，不然现在已经真的比较少了。对，吃到饱餐厅真的我觉得要少去，因为这些东西很容易会把我们的胃，把我们的就是撑大，那我可能当下就是吃进过多的热量，过多的脂肪进去，那其实无形中就是胖，对，就是胖。那再来说，那就是堆积在肝里面，当做那个脂肪。对，困了一下呢。对，那你说身体的皮下脂肪可能很好消，可是肝的脂肪就是你可能身体要消耗到一定程度才能够消耗到肝的脂肪。对，所以其实就是更不容易。所以没有什么样的食物可以把肝的那个脂肪肝的脂肪把它代谢出来，没有什么样子的食物可以这样做，很难，大部分都是要藉由就是医疗的那个，就是体重控制，把体重减下来，运动啊，还有把体重减下来，就是减重，还有运动这样子，这是最有效的，我也有听过人家说，我原先有就是中度。它有分好像重度、中度跟轻度，它原来是中度的脂肪肝，后来变成轻度的了。医生去检查，现在已经变成轻度的。对，所以脂肪肝其实我们讲说它也是可以，也可以修复回来的，是可逆的。有没有可能变成完全没有脂肪肝？当然有啊！也可以哦，就是照营养师这样说的，就是克制一下自己的行为，不要说肝脏的里面的脂肪的量少了。它正常还是有相当比例的脂肪在肝脏里面，一定要有，一定要有，不能大概百分之多少？5%，5%以内的这样子就可以，就是正常的。如果超过就是脂肪肝，所以轻度的大概是10%以内吗？还是多少？大约了，大约啊。那当然，这一种就是有时候我们做超音波，就是我们会有一些评估的指数，说它是属于中度。重度或轻度的脂肪肝这样子，重度的还有机会回到轻度吗？当然还是有啊，只要你减体重、运动，还是这两些饮食的控制等等，它还是可逆的。那如果说是脂肪肝，除了您刚刚讲的减轻他的体重啦，然后吃一些就是比较少脂肪的食物之外，有没有什么药物现在是可以就是治疗脂肪肝这样子的情况？目前是有一些药物，但是这些药物有些目前像说用于糖尿病的治疗，那也可以用来治疗脂肪肝。但是治疗的效果统计并不是说非常的理想。那有一些治疗之后，它确实肝发炎的情况有少。但是不代表那肝的脂肪就真的少了，有的时候只是说肝比较没有在发炎，那其实最重要就是体重的控制最重要的，运动体重控制，这些才是维持理想体重，对，这些才是真的能够解决脂肪肝的问题。对，所以我们在整个就是回顾一下整个肝，当我们身体这个有一点点觉得比较疲劳啊，或者怎么样的时候，要去做身体检查的时候，我们特别要检查哪几项？是不是请医生再跟我们再说明一下？原则上就是最重要就是要知道自己本身是不是有 B 肝或 C 肝，那肝机能有没有异常？那如果本身是代原者，当然你就是要定期追踪。那目前建议都是每半年就要做一次的追踪检查。如果已经到肝硬化了，那原则上建议3个月就要做一次超音波跟抽血的检查。那这边我想要提供一个就是所谓的健康 V 记本。它是目前有一个APP 软体，那可以管理你自己本身肝炎，它会有一个提醒你追踪的功能，跟你可以记录你本身的一些指数上去之后，那它如果你抽血的有一些验的项目，那有一些肝癌风险的预测工具，可以去评估说你未来的3年、5年，甚至到10年产生肝癌的风险高不高？那这些会包括有好多项哦，性别啊，还有年龄以及它的肝指数、病毒量等等。那这些来做一个统计之后，按照这个分数来评估说你3年、5年、10年发生肝癌的风险高不高？这个我们要去哪里找这个工具？这个是我们的副总统他们之前所发表的
那这一个是按照我们台湾所统计出来，这个真的还蛮准确的，是哦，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可以透过这些指数的评估，了解自己肝癌的风险高不高。那高的话，你就一定要去积极做治疗。嗯哼，对。所以这个步骤，我说我们这个步骤，这些资料我们要去哪里？这个其实我们上那个健康 V 记本的这一个软体本身里面就有。哦，就是到这个 APP 的软体，我们下载之后，然后照着一步一步的做，就可以看到这个。但是它就是有一些抽血指数必须要完成之后，你就可以知道说你的肝癌的风险高不高。嗯哼，对。而且也自己就是检视自己，就像徐医师所说的，我们每半年如果有肝炎的这个患者，或者是曾经得过肝炎的话，每半年就要追踪的就去检查，去医院检查一次。是的。那如果有肝硬化的话，要三个月这样子。对。那当然要配合医师做积极的治疗。嗯哼嗯哼。那现在目前 B 型肝炎啦、啊，或者是说肝硬化啦、啊，这些健保应该都有给付这些检查的费用吧？定期追踪检查这些都有，嗯、包括治疗，你只要符合健保的规定的条件，也都可以做长时间的治疗。嗯哼，对。所以，即便是检查的部分也算是。是的。嗯哼。那目前就是做抽血跟超音波是最简单的方式。嗯哼，抽血、超音波，所以。饮食的部分，你要不要营养师也跟我们做一个小小的总结？我们应该吃什么样的食物，让我们避免肝炎的发生？原则上来讲，就是要尽量吃新鲜的食物为主。嗯、好，我们说就是我们说六大类的食物，新鲜的食物为主。那再来就是说，当然充足的蔬菜跟水果。蔬菜是无限量的，就是可以增加。那当然就是包括一些深绿色的蔬菜，是好深绿色蔬菜里面可能含有一些维他命 B、维他命 C、嗯。那甚至就是说有一些深绿色蔬菜，如果它又是十字花科的蔬菜，其实我们会特别推荐。嗯哼，比如说像是青花椰菜啦，嗯、然后青江菜、嗯、高丽菜。哇，高丽菜是我们常吃的，花椰菜也是。对，对，那这些东西其实它都含有一些银朵的成分。嗯那其实它也是可以帮助我们肝脏，就是做一个抵抗肝癌的一个部分。是，嘿，那所以其实那再就是说，也可以吃一些就是一些含有一些浮光肝肽的一些食物、嗯、比如说像是新鲜的鸡肉，嗯，然后再就是说小麦胚芽，是。好，那水果里面有三样，它其实这些浮光肝肽是最高的，比如说像是香蕉。橘子、苹果，香蕉、橘子、苹果，对，那这些、那这些东西其实它也是可以提供给我们肝脏营养，那让我们肝脏呢，有充足的能力能够抵抗这些不好的食物。是，那今天非常谢谢我们徐小如徐营养师，也谢谢我们徐宏荣徐医师跟我们分享了我们应该要怎么样来对抗肝炎。那我们所有的观众朋友，您清楚了吗？记得哦，我们一定要常常做检查，也要积极的去治疗。谢谢您的收看，触屏医心来开杠，咱们下回见，拜拜。好吧。